来就是很不容易，就不知道就是流了多少的泪水与心酸，然后现在也只有光鲜亮丽的一面会被你们看见，就是反正一路走来很不容易，但是此时是值得的，此时此刻是值得的，因为是看以前的那些武术的那些像什么甄子丹呀、啊、然后成龙啊他们那些那些演员，然后我就挺想练这个散打这个项目。我觉得如果你热爱武术的话，你就坚持下去，因为十年磨一剑，坚持就是胜利，就是在场上敢打敢拼，头脑清楚，就会有好的一个成绩。